来吧，兄弟们，让我们开启今天的速递。没错，就是它，浪琴名将动储款。没错，就跟机动车油表是一样的。放置时间较长，皮带已经严重的风化了，现在的状态就是一弯就折了。外观呢，佩戴时间较长，有很多的划伤。一会儿我们给它做一个翻新的处理。保养前测试一下走时数据，很不理想。后壳上的表油估计能炒菜了，也算是一种意外收获了。毛毛动储功能的和基础款明显是厚了很多，佩戴时间长不保养磨下来的金属碎屑。专业仪器检查机芯内部，品重部位的表油干枯和氧化，秒轮轴中间明显变色，其他部位表油明显干枯。拆开手表的过程就是在检查，比如轮尖的磨损程度、轮齿的咬合状况和宝石眼的间隙有多少，这样呢才能逐一修复，让手表达到最巅峰的状态。也不枉费大家如此信任，把爱表邮寄来让我们保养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正所谓清洗好不好，对比搞一搞，因为只有对比才能看出保养前和保养后的一个效果，让大家看起来更为直观，没有一丝丝的迷茫。数据检测绝对出色，恢复成手表最佳状态。手表呢做了一个翻新处理，完全可以当镜面来使用，而且给配了条非常好看的表带，这样用起来才能更加的得心应手。